盘点10部电影中核弹爆炸威力排名，视觉超震撼，建议收藏，不然你就整丢了。第10部《美国刺客》。第9部《夺宝奇兵4》。第8部《金刚狼2》。第7部《生化危机4》。第6部《复仇者联盟》。第5部《生化危机2》。第4部《特种部队2》。第3部《终结者3》。第2部《守望者》。第1部《终结者：创世纪》。